今天呢是9月15号，我在大棚里，我这大棚呢是用沙培种的小管番茄，种植时间呢是7月5号，今天呢正好第70天，我们应该卖了2次了，现在呢哈，主干上是结了6穗果，然后呢开着1穗花，然后侧枝上呢哈又有2穗果，所以现在呢哈，种了2个月零10天之后呢，正好呢是有8穗果1穗花。你我给你数一数啊，这是第1穗果，那都摘了哈，还剩下一个是吧？主干上2穗果，主干上3穗果，4穗果，5穗果，6穗果，7穗果，7穗花。然后侧枝上你看啊，第一个侧枝1穗，第二侧枝1穗，现在价格呢哈是3块5至4块，今天呢正好在采摘，那我们做沙培的好处呢哈，就是哈，天天浇水。天天施肥，能抗病毒，长得旺，然后能提前上市，结得多。